要想对付顽固性咳嗽该怎么办呢？给大家介绍几种治咳嗽的好偏方。白茅根茶，准备白茅根4克，放入保温杯，用200毫升沸水冲泡，加盖焖10分钟即可饮用。每日1剂，早晚各冲泡1次即可。这道药茶对于慢性支气管炎、症结反复咳嗽、咳黄痰、伴有口干、咽通、舌苔发黄的人特别有效，尤其是因为常年吸烟而导致气管出现问题的烟民更是适合。白茅根为什么有如此神通？这要从白茅根的药性说起。祖国传统医学认为，白茅根是典型的清热凉血药物，其最大的功用在于清肺胃之热，而对于绝大部分的慢性支气管炎患者而言，肺热不得宣是主要的致病机理之一，因此白茅根老慢支十分对症。另外，白茅根药性比较平和，虽然能清郁热，但是不会伤胃；虽然能滋润，但是不会粘滞；虽然能凉血，但是不会伤阳。因此，它适合我们普通人日常服用。除了上面所说的白茅根之外，下面这些药茶配方对慢性支气管炎之咳嗽、黄痰、燥热症有效。1. 荆芥茶，绿茶5克，荆芥碎3克，蜂蜜适量，将荆芥碎捣碎和绿茶一同装入纱布袋，放入保温杯中，加入了250毫升沸水，冲泡10分钟之后，加入适量蜂蜜即可饮用。每日1剂，可以反复冲泡3次，帮助荆芥碎有清肺、止咳、消炎、化痰之效。2. 杏仁茶，苦杏仁和冰糖各5克，将苦杏仁和冰糖一起捣碎，装入纱布袋，放入保温杯中，冲入250毫升沸水，泡10分钟之后饮用。每日1剂，早晚各冲泡1次，帮助苦杏仁可以降气化痰，正可平转，润肠通便；冰糖则有润肺功能。提示：由于每一个人的体质及情况是不一样的，没有一种药方能够适合所有的人应用，更没有一种药方能够对所有的人都有效果。为了安全起见，非专业人士使用以上药方时，最好在你本地专业的辩证指导下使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